大家好，今天这节课比较特别，这个配音是 AI 生成的。这节课给大家介绍几款纹身图的工具。什么是纹身图？就是 AI 根据你的描述去生成图片。这个跟我们日常使用的大语言模型有点类似。大语言模型是根据你的指令输出文本类型的答案，而纹身图则是根据你的描述生成图片类型的答案。当然，还有根据文字描述生成视频的模型，原理都差不多。纹身图的模型有很多，国内比较出色的有字节旗下的豆包、极梦、快手旗下的可伶，还有海螺。今天这节课的配音就是用海螺的文字转语音模型生成的哦，在它的官网可以直接免费体验。目前国内主要大语言模型都支持纹身图、阿里、腾讯、智谱、接跃星辰等。国外的大模型很多也都具备纹身图功能，比较专业的比如 Midjourney。今天我就用字节旗下的豆包来给大家演示一下纹身图的用法。这里用的是豆包的电脑客户端应用，你也可以使用网页端、手机 App 端等。首先找到纹身图入口，大家看一下，这里展示的是用户生成的一些优秀的作品，几乎到了真假难辨的地步。OK， 我们现在让它生成一张图片，在这里输入你的描述，它就可以在几秒钟内输出结果。这里要注意哦，图片的生成结果是否符合你的要求，除了取决于模型本身之外，还取决于你的命令。这一点跟大语言模型类似，你对图片的描述决定了图片的结果。那么，如何才能写出更清晰的描述呢？不要怕，咱们可以借助 AI 来写提示词。我们就用通义千问的模型来写提示词。首先，给它定义一个角色，这里指定它为一个提示词工程师，擅长洞察用户需求的深层含义，将用户的需求转化为适合纹身图模型的精准描述。比如，让他画一个中国中年男性的肖像照，摄影风格大光圈。好了，他已经输出了。如果不满意，可以让他继续修改。OK， 我们复制这个命令，直接给到豆包。这里可以选择比例以及风格。你看，它在几秒钟就生成了4张照片。我们点开看一下，这个效果还是可以的。我们再来一张，这次让它生成一张中国元素的海报，还是让通义千问来帮我们写提示词。同样，复制给豆包模型，选择一下比例。很快它就生成了，大概就是这个效果。如果你不满意，可以调整你的描述。好，我们再让它生成一些带文字的图片。目前豆包的纹身图模型对中文的生成支持比较稳定，我们来试一下。比如让它生成一幅悬崖刻字，到此一游。这次我们不让通义千问写提示词了，直接输入命令。大家看一下生成的效果，还是不错的。好，再演示一下另外一个图片处理的功能——扩图。比如你的图片的画幅不够大，可以让它帮你扩展一下。我们随便打开一张图片，然后拉伸一下你要扩展的区域就行。好了，它增加了天花板，
以及左右两侧的窗户。再看一下另外一个功能，区域重绘，也就是换背景。我们打开一张图片，然后涂抹你需要更换背景区域，然后告诉它换成什么内容即可。好，可以了，这个效果还是比较自然的。我们打开原图对比一下。这是纹身图的演示，大家可以多去试一下各个模型和提示词。好的，这节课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